肉毒杆菌除了用在医美整形，现在也可以使用在脑性麻痹儿童及脑中风后的肌肉僵硬及痉挛的状况。台东荣民医院复健科医师吴欣怡从美国进修回来之后，积极推广这种新疗法，希望可以为台东民众提供一项更有效的治疗选择。民众听到肉毒杆菌，第一个想到的都是用在医学美容上。现在肉毒杆菌也能使用在脑性麻痹儿童及脑中风的肌肉僵硬与痉挛症状。台东荣民医院复健科医师吴欣怡从美国进修回来后，积极推广这种新疗法。这次回到台东以后，很想要推广一个叫做肉毒杆菌注射的一个新的疗也不算是新的疗法，只是说它在台东地区是使用的比较少的。对啊，之前我们如果有需要的病人通常都转到外县市，但是因为这次我去美国发现他们是非常普遍在使用的，所以希望能够把这项注射的技术带回来，然后希望在台东的地区的有需要的民众不用再奔波跑到其他西部外县市或北部去接受这样的治疗。那这个治疗是叫做肉毒杆菌的注射治疗。那一般我们听到这个治疗可能会联想到都是美容方面的关于什么除皱啊的一些治疗，但是其实它运用在那个对于痉挛的治疗也是非常的有效。像关于脑性麻痹的小朋友，他们常因为脑部过度的放电，然后造成肌肉过度的痉挛，然后所以他们就没有办法有正常的步态。然后像中风的病人也是这样子，他们通常中风到了一个阶段的时候，他们就会出现肌肉过度紧绷，像我们常常可以看到病人他都会有这样的姿势，那所以他的手就 变成不能够主动的有功能，像我们要拿东西手就要伸出去，但是因为他的肌肉太紧了，所以他就变成他都没有办法伸手去拿东西，他的手就没有功能。通常我们会打在这一块跟这一块肌肉，因为这两块肌肉主要负责让那个垫脚尖的这个动作。肉毒杆菌费用较为昂贵，缓解肌肉僵硬的肉毒杆菌疗法可以获得健保有条件给付，有这项需求可以先到医院咨询了解，如果能通过健保给付审核，可以为民众减轻许多负担。记者廖庭娟，台东市报道。